蛇似的看着，光是看着脑袋。嗯，挺疼啊！他咬一下就挺疼。这一吧，人狠话不多，想吃什么跟我说。大家好，我是胖猴子。老铁们怎么样？今天咱们来整鸵鸟，老板现在已经给咱们挑好了，现在帮咱们准备处理一下。这个场面有点血腥，咱们就不看了。一会儿咱们把它带回家。废话不多说，看。老铁们，这个什么，我要把这鸵鸟咱们分解开了。然后有两条腿，然后还有点腿肉，其他地方肉比较少，分割完了以后，我感觉这个东西有点腥味有点大，所以说我也没吃过这个东西，然后网上我找教程也没怎么找到，咱们就把一会儿拿二两腌了它，腌了它以后上锅烤，咱们今天就不葱姜料酒了。这个东西啊，它这个肉啊，很瘦，没什么油脂。所以说咱们多放点油，汁儿非常多。等会儿啊，行，咱们烤，老铁们。咱们把鸵鸟腿啊改下刀，整一下腌一下。咱们弄点烧火料，腌一下。咱们啊再穿上点大串。你没事，这辈子不见得吃了几回这玩意儿。一般人，你说一般人一辈子见这玩意儿很少见。其实动物园也是，人饲养。你看咱们弄个鳄鱼去。鳄鱼这玩意儿，这个得好好找找，对，必须有许可证的。你不说它是鸵鸟肉，谁也不知道，这玩意儿就跟牛肉一样一样的。嗯。鸵鸟腿放入烤箱当中，咱们先烤两个小时，半个小时之后咱们给它翻个就可以了。东风，照一下。西风，照一下。嗯。南风，照一下。太帅了，嘿，北风，都给照一下。过分了。杠上开花。你尝，半个小时了，咱们给它翻个个。老铁们，咱们已经烤了两个多小时了，然后我们把锡纸拉开，好像咱们再烤一下这个表皮，把这个表皮烤成脆皮。我来一块，你数你馋了，我跟你说。嗯，好吃。嗯，真好吃。嗯，好吃。再给我尝一点。嗯，是吧？好。就你叫下落呀，大哥，我叫上漂。来吧，我们的新朋友。来，给你弄一块吧。你想吃什么样的？没有肥的。我看着给你拿了。接下手啊！下手。弄点酱。尝尝，尝尝，尝尝。我老觉得这肉柴，知道吗？怕你烫着。嗯，能给你拿着。在这儿拉一块儿，
这块这上面这个干，哇，小烫。串来了，拿酒喝点吧，大家。喝点，喝点。嗯，还是咱们胖猴子酒，来。酒不累，你看这酒花。啊，不是，待会儿。别别点儿，来来来一块儿去。这个跟旁边也好长时间没在一块儿喝过酒，来。过年好，过年好，过年好。别客气，咱什么来这儿跟自己家一样，是吧？好多年都没见了，你看我这也不经常回来，是吧？哎，东北啊，你现在哪？湖北，哦，去湖北，就咱那买房了吧？是啊，没有啊，工程在那上班。我知道。工程单位。要走了你也撤。大老板就上别地方。这个地方好几年了吧？去年。我记得前几年你好像就在外边。前年在浙江吧？前年在杭州。哦。反正我记得你是老在外边跑着。一直在外边。哎，不着家。也好，多挣点钱养家糊口嘛，也没办法。说实话，这个东西啊，但是咱平常吃不着这个玩意儿，还真不如说给我块猪肉，给我大肘子吃过瘾。连吃，这是啥呀？废物。其实那个猴哥，你这是有点真吃不下了。感谢那个猴哥盛情款待，然后那个，对，我看你也没怎么吃，真吃不动了，真吃不下了。这个，然后这我啊，我就不客气了，我抱着我来了。是不是？你不知道从哪下嘴呢？嗯，猴哥，嗯，你该减减减减啊！这个肉分量，嗯，真爽！你这回归远古时代啊！这个我跟你说，这个腿高肌肉的有个能，这家的大棒骨，这你不服？你犯了错误，你看我收拾你！敢告诉姐姐！好了，老铁们，今天视频就到这儿吧。喜欢我们的小伙伴记得转发、评论、关注哦！再见。